投资朋友，大家好。在台湾被称为大牛股的技嘉科技，惹出大麻烦了。技嘉科技在台湾可是很有名的，还曾经一度登上了股王的角色。技嘉科技1986年成立，而它在1990年就开始进军大陆市场。它所生产的产品包含笔记型电脑，包含主机板，包含显示卡，也包含电脑的周边的配件。所以要谈起科技的硬件，技嘉科技可是个巨头型的公司，而它在大陆20几年的经营，也确实做得有声有色。它的生产的能量有90%是在大陆生产，而它的销售的市场只有20%锁定大陆的市场。说得更白一点，就是技嘉今天生产几乎完全靠大陆，销售呢也有一部分是靠着大陆，也就是靠大陆赚钱的。一个靠大陆赚钱、靠大陆存活的公司，最近出现了怪异的现象。技嘉的官网里面出现了一段文字，这个文字不但把台湾制造渲染扩大，捧得高高的，这个就是台湾现在很流行的台湾 No.1。 反正台湾一切都是好的，都是要到台湾第一，都叫做台湾的 No.1。 但是另一方面呢，他又把所谓的大陆制造贬得低低的，去嘲讽大陆制造。请注意哦，技嘉的官网里面可不是用大陆制造这个字眼，他用了叫中国制造，也就是他抬高了台湾制造，他把中国制造踩在脚底下。这一来的话，当然引起大陆朋友高度的不满啊，因为你技嘉既然生产几乎都靠大陆，销售也靠大陆，你却贬低了大陆的制造，然后抬高了台湾的制造，这不就是常谈的夜郎自大，井底之蛙的匕首之争吗？好，你现在除了这个以外，你又把中国制造、台湾制造给对立起来，这不是隐含的台独的意思吗？所以这下子真的惹出大风波了。大陆的网友们在网络上排山倒海的批判技嘉，认为技嘉就是个两面人，就是个两面企业，连共青团中央也加入了战团。而且大陆几个主要的电商的平台，像是京东啦，像是天猫啦，像是苏宁啦，都把技嘉相关的产品下架了。而技嘉的很多大陆的代理商也纷纷的抛售技嘉的产品，这一来技嘉的股价下跌了。以台湾股市的情况来看，技嘉的股票跌了10个百分点，市值蒸发了200亿人民币。技嘉失血严重，他知道问题惨了，所以马上出来道歉。可是这个道歉文呢，真的很没有诚意，所以又引起了反弹。现在大陆的人民都在喊着，你技嘉既然看不起大陆，你就滚出大陆吧，你不要在大陆立足吧。其实我告诉大家，技嘉这一种两面企业的典型，不是第一个，也绝不是最后一个。它是两面企业，没有错。可是比它更严重的两面企业比比皆是。我们来看一下技嘉吧。技嘉在1990年代的时候，它就进军大陆了。那时候大陆改革开放，但是经济发展还没有到今天的繁荣的情况，所以当时大陆确实重视台商，而台商也觉得很骄傲，也觉得他们在各方面经营啦、技术啦，确实领先大陆。在这样的一个环境之下，就把这些大的台商给宠坏了，让他们觉得他们高人一等，让他们觉得获得了所谓的惠台是理所当然的，认为他们很具有统战价值，
所以大陆不管是官方或民间，都应该厚待他们。所以郭台铭在跟大陆的网民之间在斗嘴的时候，就冒出了一句话吧，说他赏口饭给大陆的人民吃嘛。这就是所谓的大型企业这些大台商他们秉持的态度与观念。那至于大台商以外的中小的台商，那恐怕就更恶劣了。所以你说今天技嘉的问题惹出风波，浮上台面，等于是让两面企业的问题存在了。尤其在2016年蔡英文执政以后，蔡英文为了要实现他实质台独的目标，他对于台商的掌控比过去要更加的严格，而且因为蔡英文心思细腻，所以对掌控台商的方法也更加的有效，更加的绵密。在这样的情况之下，像技嘉这样的大台商，他一方面在台湾要巴结蔡英文当局，每次选举要为民进党的候选人要给他们许多的政治现金，可是另一方面他也不敢得罪大陆，所以他又必须扒着国民党大佬的腿，因为跟着国民党的大佬才有机会访问大陆啊，才有机会能够见到大陆的大官啊，见到大陆的领导人啊，这一来身上镀了金了，有面子了，尤其拍了照就可以到处宣扬说自己的政商关系有多好。而他们在大陆讲的一番话，动不动就说：“哎，我是哪里人？我是福建人，我是山西人，我是中国人，我非常爱中国，所以我希望两岸早点统一，我希望祖国民族复兴。”这个话，他们连睡觉做梦都会念，但是嘴巴这么说，他们私底下的感觉仍然是台湾 No.1 啊，台湾最伟大啊，台湾高人一等啊，而大陆对他们来说代表了落后，代表的不值一顾。他们真真正正的支持两岸的统一吗？还是他们只希望继续拖，让两岸之间维持目前的模糊的状态？因为越模糊，他们的统战价值越高；越模糊，他们所得到的统战的红利越多；越模糊，他们在其中模糊的地带所能得到的额外的好处就越多。这就是我们经济学常谈的寻租的行为嘛，叫做 rent seeking 的行为嘛。所以这些大台商头脑在想的是什么呢？他就是各方面讨好，在台湾讨好蔡英文台独政权，私底下呢也讨好国民党的大佬，然后到大陆讨好大陆的官员，希望能够面面俱到。可是技嘉这一次真的露了馅了，真的泄了底了，让大家清清楚楚的看到，这些大台商内心深处根本不是支持统一的，他的内心深处还是支持两岸目前保持不统不独的模糊状态的。他们严格来说，他们就是能拖则拖，拖得越久，他们认为越有利。这种两面人、两面企业在大陆可以说叫做汗牛充栋。而这一次冒出了台面以后，有几种可能。第一种可能就是过了一段时间，风波过去了，又船过水无痕了，于是这些两面人、两面企业照旧活跃。那另一种呢，就是它变成了一个民众自觉的觉醒的运动，然后把两面人、两面企业赶出大陆的市场。而大陆的官方也拟定了具体的方法，来阻止这些两面人、两面企业的发展，使得两岸之间的统一之路能够走上正轨。技嘉到底最后会是一个什么的下场，我不再做过多的揣测。我要谈的是另外一个问题，因为谈到技嘉的现象，我又不由自主的想到我曾经在大陆亲自体验过的几个怪现象，来跟大家共享吧。有一回啊，好多年前，我到扬州参加一个活动，
而当时扬州市的高层告诉我说，他说有一位大台商、大老板想跟我见个面，想跟我沟通一下。我转头一看，那个所谓的大老板、大台商，不就是我正在追打弊案的主角吗？不正是跑到陈水扁的官邸，拿着笔记型电脑，在向陈水扁的老婆吴淑珍去简报的那位大老板吗？我平常最看不起这号人物，所以我当时就说我没兴趣跟他有任何的交集，我掉头就走。没想到这位大老板拖着他肥胖的身躯，他一路的追赶我，跑得满头大汗，终于把我追上了，然后在扬州市的高层面前跟我亲热的握了手，还说了一句话，其实我是支持统一的。你不觉得很好笑吗？这不就是典型的两面企业吗？好，我再来说一个例子吧。我曾经到了上海附近的昆山，也就是被号称台商电子城的昆山。在昆山里面有好多的台商，他们准备给我办个晚宴，我也非常高兴的去了。在晚宴的主桌上面呢，我看到有一位台商的代表，也就是大台商，我觉得好面熟哦。我仔细想了一想，我就说了啊，你不是现在民进党那个立委某一个立委的爸爸吗？而且还担任民进党的中常委、中执委吗？也是民进党里重要的派系的头之一吗？他那时候有点脸红，他告诉我说：“是的，我就是那位立委的爸爸。”我当时也很压抑啊，你在台湾不是标准的台独分子吗？啊，怎么到了昆山的时候，一转眼你就变成了一个热爱祖国统一的人呢？而当时他告诉我说：“他说啊，大陆真好啊，上海真好啊，我们的银行、我们的公司在上海发展得很好，得到很多的照顾。”你不觉得好笑吗？这就是一个标准的两面企业啊！民进党的中常委、中执委，儿子担任立委，民进党里大派系的头，民进党最大的金主之一，他在大陆搞得风生水起。好，我再讲个例子吧，更好笑的例子。蔡英文不是吹嘘过吗？说他们蔡家有个家族企业，就是海霸王。海霸王有一次他的成都厂不出了事，结果我在我的社交网站里面撰文对海霸王有所批判。过了几天，有位国民党对我很照顾的大佬，他的儿子就带着海霸王的领导就来找我了，就来我的办公室拜访我了，跟我之间亲切的交谈，告诉我说他们只是人在曹营心在汉，人在屋檐下不得不低头，所以他们才会跟蔡英文虚与委蛇。他们心里头是念着国民党的，他们心里头是念着两岸统一的，希望我不要误解他们。我当时听了真的叫哭笑不得。